好家伙，大丰收！狮子兄弟今天挖了油猪窝，一人抱着一只猪就开垦。这是两个非常勤劳的兄弟，太阳公公才刚刚起床，他们就已经在这野地里挖了好久的油猪。兄弟俩轮流着挖，都挖得披头散发，实在过于辛苦了一点。鹏鹏选择在这里安家也不是没有一定道理的，此地土质坚硬，杂草茂密，想要挖开可没那么简单。可就在这时，洞里传出了猪叫声，雄狮立马就激动了起来，他变得更加卖力，看来里面的鹏鹏开始害怕了，再这样下去，他们迟早要被一锅端。一旁另一只雄狮看着在那里挖得起劲的兄弟，他内心毫无波澜。我擦嘞，这家伙快挖疯了吧，吓他一跳。他们都挖了这么久了，一点进展都没有，他都要放弃了。可他兄弟越挖越起劲，非常的认真。突然一只鹏鹏窜了出来，接着后面接二连三好几只。兄弟俩一人一只，这下所有的付出与努力终于得到了回报。只是可怜了鹏鹏，原本躲在洞里是安全的，可实在被这两只狮子给吓坏了，想跑出来凭借着速度逃离，没想到一出来就自投罗网。面对着实力强大无比的狮王，他们连挣扎的机会都没有。由于这次抓了两只鹏鹏，兄弟俩也不用为了食物起内讧，一人一只刚刚好。就在他们这边准备杀猪开席的时候，远处跑来了一只母狮，想吃他们辛苦挖的猪，想都别想，他们直接就把母狮驱赶走了。平日都是母狮挖猪，挖半天也才一只，如今他们亲自出手，一出手就是两只。看你们这些母狮还抱怨不抱怨，说猪不好挖？不好挖，那只是你们技术不够。今天就在一旁看着哥俩吃猪肉吧。